16年当时看过一部电影，就是刘德华的《失孤》，看完以后开始了解到这个群体，然后呢从16年就开始帮助他们这个寻亲家长，开始帮助他们落实信息，搜集资料，从16年到20年之间，间接性的帮助了8个孩子回到了父母的身边。做这个事情就是从19年，当时我们去西藏，在路途中遇到两名寻亲家长，当时他们在找孩子，穿着寻子服，带着干粮，喝了马路边的水。当时也有朋友就是也给我提醒过这个事情，就是如果说在你的车上贴上这个相片，可能能帮助更多的家长。当时我就决定了要做这个事情。咱们现在就不断的有车辆加入，现在已经达到了这个3台寻亲车，后半年咱们有希望能达到4台寻亲。4台寻亲车的加入呢，给了我们这个非常大的信心，我们相信在后半年甚至明年会有更多的孩子会加入。从2020年至今，就是咱们协助公安机关成功的团员的11个家庭，今年的收获应该是非常非常大的。3月1日到4月1日之间，通过咱们的帮助呢，一个月成功的4个案例。这个一个月的4个案例，对于我们来说，第一是感觉非常骄傲，第二就是感觉我们这个信心好像比以前增加了很多很多。我没有仔细的算过，但是粗略来说肯定是过了100万了。